哈尔滨的机票便宜，这边住宿便宜。对呀、啊，第一个，哎呀，这巧克力好看，这博物馆好啊，是不是？这巧克力博物馆，这干啥来？这是哦，巧克力博物馆，啊，这地方好是吧？这地方没来过呀，这巧克力博物馆老好了，老漂亮，这里是吧？巧克力博物馆，对。哎呀，巧克力博物馆看在哪儿啊？这是，等一会儿啊。哦，这是巧克力博物馆哦，这是巧克力博物馆。巧克力博物馆在中大街上，啊，巧克力的，免费参观的。等一会儿啊，这免费参观的，免费参观的。免费参观的，看着，这边都巧克力的做的，巧克力做的，小土豆。哎呀，这巧克力博物馆好看的是吧？啊，全是巧克力的。这巧克力博物馆真好看啊，真好看的。你想去找伴儿，我都怕冷。楼下有出口，不要原路返回。下楼靠左走，注意安全。楼下有出口，不要原路返回。哎，下楼靠左走，下楼了，拉倒吧，走吧。楼下有出口，不要原路返回。下楼了。免费向导能吃，真巧克力能不能？真的巧克力，指定能吃啊！完下楼了，哎，大美女下楼了，这个咋整啊？哈站离中大街多远呢？一个汽车费就到了，你就打出租车就行了。感谢良辰美景啊！打车一个汽车费啊，10块8块就到了。哈站离中大街特别近。滴答啦滴答，滴答啦滴答，滴答啦滴答。这哪里啊？中央大街吗？我预测一下子啊，我猜一下现在几度？现在体感温度有5度左右啊，大约5度左右，看我猜的准不准啊？体感温度现在是5度左右啊，看我猜的准不准呐？呀，差点啊！你们看今天多暖和吧？我猜体感温度5度，你看现在，当当当当当当当，几度看见了吧？今天老暖和了，看不看几度？看没看见？打在屏幕上。今天老暖和了啊！看不看见？今天最高温度是0上9度啊！看不看见现在多少度？看见打在屏幕上，没点心啊！看现在温度多少度了吗？看没看见？每人照屏幕点100下公斤，没看见吗？现在多少度啊？打在屏幕上，看不见吗？看不见吗，宝子们？哎，对，6.5度，嘿嘿。妈，今天真暖和，老暖和了。早上现在刚10点就6.5度。哎呀，等一会儿这中午12点，今天最高温度9度啊，现在持续升温呢，一点不冷啊。走，咱上前面看看去，啊，是不是今天一点不冷？哎呀，妈，这玩意整太早了吧？还有1个月呢。妈，圣诞树都开始整上了，还有1个月呢，不是？是不是还得1个多月呢？个圣诞节呢，整太早了这玩意儿啊！感谢超，谢谢超捎来小心心，是不是？整太早了，是宝贝儿，整太早了，圣诞树啊！过2天，哎呀妈，今天真暖和，真暖和啊！滴答啦滴答。滴答啦滴答，哇，今天这么热呢！哎呀妈，有点戴不住帽子了，太热了。现在都不过外个，谁说的？哎呀，一直选你可拉倒吧，都说不过呢。
都说还不喝那玩意儿呢，啥就啥。